兄弟们，千万不要轻易来这种满是油菜花的地方来钓鱼哈，因为你们绝对想不到这个地方究竟藏了多少大家伙。要不是昨天亲眼所见有大爷在这钓到了大家伙，我是不敢相信这个不起眼的地方竟然藏有大家伙。今天用这个天薯玉米哈，在这打个窝试试看能不能钓到大家伙。趁这会儿大爷还没来，咱们先来开一份蓝记青春版。水笔的话还是你随意，搅拌均匀，能用就行。OK。哎呦，我天！赶紧，不等了，先来一杆试试看哈。今天刚才还用这把3.6米鱼之源小蜻蜓，先来一杆试试看能不能把那个大家伙搞上来。来了，我天，开杆，竟然是个大胖皮！哎呦，漂亮！先来压呼，再来，这鱼情太暴躁了，这饵料还没开好，这边直接上鱼了。哟，稳住！放他一口，来吧！哟，这个大，我天！哦，哇塞，这么大一个胖皮吗，兄弟们？哎呀，发财了！来！我天，这体格漂亮！哎呦，兄弟，别走！哎，给你机会了哈！我天，发财了，下货！再来！我天，这里边究竟藏了多少鱼啊，兄弟们？这鱼情竟然这么暴躁！你看，又顶漂来了。哎呦，这个也不小啊！我天，你看，怎么全是胖皮啊？我天，这个头我喜欢。又中了！哎呦，换鱼种了，一个大板鲫。我天，这个鱼情，这真舒服，这鱼钓的。哎呦，漂亮！下货！哟，兄弟们，你们看，你们猜这条是什么鱼？这口有点不正经啊！来了，哟，哇塞！我说过这个口，哎，一个小草鱼，没想到还是个正经鱼。再来，这会儿鱼情给力，咱们加大火力。又来了，你们猜这条什么鱼？哇，鲫鱼！我说劲儿那么大，我这个头也可以了哈。好久没钓这么舒服了，还是个大正口，12点钟方向。漂亮！哇塞，下货！再来！哎，这会儿好起来了，板鲫开始连杆了。我天，你看个顶个的大正口，漂亮！下货！再来，兄弟们，就这鱼情，你们能钓多久啊？哟，一个大顶漂！哎，这个大，兄弟们。稳住！哇塞，板鲫，大板鲫！我天，这个大，哈哈，哎呦，兄弟！哎呀，你怎么走了？完了！你看他走了，给他也气毁了。哎呀，算了，别生气了啊，不好，走吧，你也走吧。你看就这气性，带回家估计也不新鲜了。我想了想，还是算了吧，都走吧。感谢陪伴。这些饵料就赏给你们了哈。